牛买到家第2天了啊，朋友们，应急调理当中呢，目前来看还算不错。最近正是换季的时候，从夏天到秋天了嘛，天气越来越凉了，很多牛容易出现感冒、咳嗽，尤其是咳嗽的牛啊。咱家不少粉丝问老宋说：“老宋，我这牛已经开始咳嗽了，用你家那个麻甘颗粒行不行啊？”那真不行，因为已经开始咳嗽了，你用点那个口服的饮水的药，那基本上治不了啊，耽误事儿。但是咱们换季了，你怕你家牛感冒咳嗽，想提前预防一下啊，完全没毛病。而且正好咱们赶上中秋节了嘛，厂家正在做活动，原价15的麻甘颗粒，现在就是5块钱一袋啊。这一袋麻甘颗粒兑水能兑400斤，拌料200斤啊。谁想提前预防一下的话，现在就是5块钱一袋，朋友们啊，福利特别给力。视频下边的小黄车现在就可以直接下单啊，活动一直到中秋节当天17号截止。